言洛，老师，您怎么来了？未知，我们又见面了，都是一家人，坐下说话。嗯，没想到兜兜转转,转，你们还是在一起了。经历这么多，我想清楚了，这世间的一切都没有未知重要。你呢，做天帝可还习惯？唉。 你一走了之倒是痛快了，我整天要板着脸装威严，和那些上神们周旋，每天头都好大。不如你考虑一下，回来替我。这天界我可不会回去的。颜月，自从天界知道你和凤凰都没有死，并且还在魔界一同现身，上仙们都十分紧张，更有人提议要派天君扫荡魔界，以绝后患。 若你是来恭喜我们的，我们十分欢迎；但代表天界来宣战，那我们也只好应战。颜月，你且听我把话说完。我当然希望你能够幸福，而且我从不主张以争斗来解决问题。但是天界对于凤凰的忌惮和仇恨，从上古绵延至今，而且这也关系着三界的秩序和规则。 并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解决的。若不能让天界放下戒心，你和未知就不会有安稳的生活。我今天来，就是想和你一起找到和平解决问题的办法。我，颜月发誓，我将和未知永居魔界不出。颜月，你可要想清楚。 你身为上仙，却自甘于魔界，永世不返。何为天界？何为魔界？只要和心爱之人在一起，无论身处何地，我都甘之如饴。更何况，我这一生所愿，只有为之。为之，你愿意再嫁给我一次吗？不是陈岩，不是魔君。 是我，颜月。当然愿意。凤凰未知，愿与颜月一生相伴，绝不离开魔界，不扰三界安宁。既然如此，我代表天界，与你们共立誓言。 明月，未知，不能留下来参加你们的婚礼，真的很遗憾。祝你们幸福。你愿促成天魔二界和平，亦是对我们最好的祝福。谢谢你。在回天界之前，我还要做一件事。 当初设下这个封印是为了天界的安全，但是现在看来，我愿意相信你们二人的誓言。颜<言>路告辞了。嗯。未知。 你在想什么呢？魔界虽然形势诡异，但是没有太多恶人恶计。嗯、我相信，只要天魔两界遵守秩序，不再开战，和平之日很快就会到了。嗯、对了，我们一会儿去看看木南吧。好。嗯 他以前一定经常站在这里，看着花容，怀念着他人生中最重要的那段过往。为了找到你，他耗尽了一生。木南，姐姐就要和颜悦成婚了，只可惜你已经看不到了。你为我做的一切。 我会永远记在心里。我们都受了你莫大的恩惠，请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的生活下去，绝不辜负你的牺牲。木南，谢谢。